哦，那哦，漂亮漂亮。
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海洋幻彩烟花秀陪伴您度过了一段愉快的时光。现在，邀请各位仰望天空，跟随我们的星光，前往全新的长隆飞船乐园。这是世界上最大的室内主题乐园，它将带给您前所未有的乘坐、表演、环境和互动体验，千万不要错过。握手，每一天，先结束，先结束，2025年，越来越好。园区内部分游乐设施将会持续开放至闭园。海洋幻彩烟花秀演出结束后，大家可以2025年财运2025年财运滚滚啊！你做的，我来，你就要你做的好不好？让。今天来珠海长隆乐园正式结束。2025年一定发大财哦！发大财，然后找到好的另一半。哦耶！对着烟花许愿。结束了，爱你哦。